马路如虎口，这是众所皆知的事情，但对于中寮乡永福村永平路与千峰巷路口，却是地方澄清许久却没办法解决的问题。但经过地方澄清，县议员唐巧芬就会同县府相关单位来到实地会勘。因为这个路口的问题已经延宕好多年了，我们也已经澄清很多次了。这一次我们就更加详细的研究这个红绿灯的问题。这个红绿灯的问题受限于场地，所以这个可能今天红绿灯设置的问题可能也没办法。但是我们有再增加一些斑马线，还有那个就是有一些警告的标志，借由这一次的会勘能改善这个出入居民还有小朋友的上下课的问题。因先锋巷是通往永康国小的主要道路，而永平路车流量大，但路口却只有闪黄红灯，学子上方学时安全十分堪虑。但为了解决地方长期的交通困扰，经过唐议员与县府相关单位会勘之后，将会从路面标线以及警告标示着手处理。我真的是红绿灯变多，另外那个先锋巷的路口非常的危险哈。那因为长期下来，这边又有学校，那家长除了接送小朋友上下学之外，那因为经常出入的车辆也非常的多，也非常的快。那因为这边没有红绿灯，以至于说常发生一些小擦撞或者车祸哈。那经过我们县府这边的评估，也希望说在未来尽快的哈来设一些警告的标语，那甚至我们来铺设一些斑马线，当地的居民以及村长这边是希望说在我们这个先锋路口设置一个红绿灯。那因为碍于这个土地一个取得一个困难性，还有地主这边也需要地主的一个同意，我们现在是暂缓来做一个施设，先从路面标线以及警告标示着手处理，希望能够提醒驾驶人放慢速度，但也希望相关单位能够紧速解决后续设置红绿灯号志的事宜，确保出入这条道路的民众、车辆、学童都能够安全。记者刘胜中寮采访报道。